那谢金燕，还有谢根义、谢金晶，我送你这一句话很重要。你跟什么人生孩子，我都不知道。我付出的时候才知道你已经有一个儿子了。啊，这个儿子，这个女儿呢，我20年没有跟她见面，长得怎么样我也不知道，最后才昨天才看到，竟然还没有关系，你们都很辛苦了。最可怜是我的大儿子，最可怜，他跟我的媳妇结婚，我都不敢参加。当时他们在结婚的时候，我有到他的门口，他们在那里办礼堂，我有到他的门口，我本来要进去，但是再次在门口，我看到艺人，我看到几个艺人进去，我都在那里看。我诸葛亮在歌坛做人非常失败，让我的儿子结婚，我再娶媳妇，既然歌星只有来两个，来了一个王彩华，一个杨宗宪，哦，这是我在几年前我孩子结婚。我本来我这个孩子啊，我跟那个高雄以前的县长杨修清非常好，我本来要请杨修清县长代替替我把他租婚检，但是我不敢讲出来。最后呢，啊，我干脆我本人去，然后到门口，再指3、4个在那里，这个进去最近事情更大，所以我就退堂鼓，利用这个机会把我的媳妇讲一下，请给请原谅我啊，哦！但是我付出，我的对我的媳妇也不错，对我的孙子也不错，对我的儿子也不错，我尽量补偿，这样当我的孩子的人，你就了解我了。对不对？像我这个小最小的孩子，这个你们我都有抛弃过，有的抛弃10多年，像这个谢金晶就抛弃20年。接着下来讲的是我这个小儿子要抛弃就永远的了，因为年纪大了就走了，所以我要好好珍惜生命，不敢再拼下去，让我休息一段时间，我有机会再付出，我在想好的节目报答社会对我关心的观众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各位媒体，谢谢关心我的人，谢谢谢谢谢谢。朱大哥，你会跟谢晶晶来见面吗？我本来要跟他见面，他在南投啊，我怕气哈，新闻吵起来到底会对他好不好，我怕伤到他，我是这样想。啊，实际上我们都有联，我有联络，他都有简讯给我，简了好几十通，我也有简讯给他。哦，他最后新闻记者去访问他的时候，他也有简讯给我，说爸爸，啊，那个今天呢，有记者来访问我，对不对？爸爸，你心里要有准备哦，过两天可能就见报了。我说好，我晓得了，我知道了，那你自己要小心。我没有叫他自己小心，反而他不会怕。我叫他小心，爸爸，我要小心什么？我长那么大还没有面对过媒体，哦，就这样哦。他简讯给我，哦，你们要看，等一下都全部都可以看。就是半年前他要开始当歌星的时候，第一通、第二通、第三通、第四通，对，我很诚意要栽培他，哦，我就希望不要再让孩子来恨我，所以我想栽培他，结果女儿不给我栽培，我说你要当歌星来找我，爸爸找制作人，找作曲家、作词家，爸爸好好的啊，哦，把你制作一个不一样的歌星，哦，可以吗？他说：“爸爸，谢谢你的好意，哦，
这里是我练习的舞台，让我有练习的经验舞台，以后啊、哦，你可以这样帮忙我，我先练习，那你有空可以来看我，我就不敢去，啊、哦，真的不敢去，因为怕他哭啦、啊，我会哭得更厉害，啊、哦，总算谢谢我们这个东升，谢谢啊、哦，总算看到我的女儿，20年没有看，真的很漂亮。因为假如在别的地方我看到我要在黑风头店外公一起来讲赞啊，那就很麻烦了。哦，我看到很棒很棒，谢谢康王，谢谢那个小潘的老公哦，江董事长，谢谢你们哦，不嫌弃他，谢谢你们，谢谢谢谢。对对，简讯就有联络过，不然的话这一件事情啊，孩子要当歌星嘛，爸爸是主持人，爸爸在医界不错啊，对不对？爸爸可以帮忙你啊，对不对？他就不要，他就不要，你们要看简讯，那个我的助理哈、啊。通过电话？通过电话没有，就没有通过电话，就是他妈妈的朋友，啊，就王太太。他就打电话，他就没有，就拿电话给我们，那我们就，我又打过给他，他没接，他不接，不接我就很诚意，就简讯，简了好几通，最后他回电了，哦，他回电我就高兴了，叫爸爸就好爽了、啊，哎，真的，谢谢哈、哦，谢各位，爸爸爱你啊。哦你叫谢晶晶，爸爸记住这个名字，在歌坛人家都知道了，改天在歌坛爸爸的朋友、哦、不会欺负你，会照顾你，会捧你的场、哦、尤其是电视台会对你很好，谢谢你、哦、谢谢啊，谢谢我们今天大家所有的记者先生小姐们，谢谢啊，谢谢谢谢谢谢。